今日此文，献给那些远在天堂的父亲。愿你们在我们看不到的世界里，可以幸福、健康、快乐地活着。又是一年父亲节，有多少人像我这样，只能隔空相望，在心中默念父亲节快乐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曾经我也在您的庇护下成长，您牵着我的手，教会我走路，那个时候的我是真的开心，不知道什么叫死亡，以为你会一直这样牵着我走下去，只可惜上天太爱你了，也许天堂里还有更需要您关爱的人吧，您只好丢下我去了那个我永远都找不到的地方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您走以后我才后悔，不该因为您的严厉怪您，不该因为您没有满足我的要求而记恨你。您不是妈妈，耐心和气，您一直用自己的方式爱着我，爱着这个家。多少次梦中醒来，泪水打湿了枕畔，真希望是一场噩梦。梦醒以后，您站在我的床前，喊我起床吃饭，微笑也好，训斥也好，只要您别走，怎样我都接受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多想回到从前，不为了美好的青春，不为了姣好的容颜，只为了和您在一起，再重温那段时光。您在我身边，我陪您说话，陪您钓鱼，帮您掏耳朵捏捏背，日子不紧不慢的真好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您走了，我的泪也随之枯竭了，没有了您的保护，我独自逆流而上，我勇敢面对一切，再大的事，再深的伤，我都不会哭。只有每年的父亲节时，像您的心才隐隐作痛。以前不懂什么叫死不言而亲不在，现在真的懂了。我长大了，我能赚钱了，我能给您买烟买酒买最好的东西，但是我却再也见不到您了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上有天，下有地，我信仰所有的神灵，也只求一次心愿，那就是下辈子我们还能再相遇，还让我做您的孩子，我们一起放羊养鸭，我们一起养草种花。您不会像这一生早早的离开我，而是一直守在我身边，看我长大成家，等我也有白发，云随天去，夜随风起。这个父亲节，我的泪因您而起，虽然您听不到了，但是我依然想对您说，亲爱的老爸，我爱您。没有父亲的父亲节，非常经典，值得一看。父亲节，希望有爸的孩子们好好孝顺他，希望没爸的孩子好好孝敬妈。父母和子女的缘分只有这一次，总有一天会变成最后一天，总有一面会变成最后一面。人世间最宝贵的就是亲情，一旦失去了就是永远，切记珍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